我发现天下弄的那个狗子又跑到别人菜地去了，赶紧帮他弄上来，这会儿他不在家，否则的话又要引起投诉。来来，他好像挺怕我的。别跑啊，站住！想帮他洗一下，他看到我就跑。别怕呀，他好像很怕我。我还没跟他一起玩过，他可能还不认识我。拿一根火腿肠给他吃一下。来，来出来，放这儿，他害怕。你看那一肚子泥，我是打算给他洗一下。好，出来了，别跑，嘿嘿，别害怕啊！看你这小爪子，弄得这么脏了，我不会欺负你的。看一下，这身上也太脏了吧，给它擦一下吧。给了他一根火腿肠，他叼着就往车底跑。希望这根火腿肠是我们建立友好友谊的一个开始。他躲在里面不吃完，他还不出来。果然被我收买了。来，这个小牙齿咬人咬的还不疼，嘿嘿，真好玩。来，出来我给你洗一下。逮到了。先让它感受一下38度水温的帝王浴，这个水温非常舒服。我们现在给它清洗一下，主要就是爪子、肚子上面有一些泥，尽量呢不给它的羽毛打得太湿。这背这里还有一点，擦一下就好了。这个狗太小了，打湿了，等一下怕给它弄生病了。等一会儿我们还要用吹风机给它吹干。来，再把这里洗一下就好了。洗了一盆泥浆水，好了。哎，这还有一点呢。基本上只是给它有泥巴的地方清理了，整体的羽毛还是干的。它不是很配合，有一点怕吹风机，不过还是给它吹得非常干呢。现在给它放在这个笼子里面，走进去，免得等一会儿又弄脏了。这下雨天到处都是泥，进去吧。它想出来玩。暂时你就待在这里面吧。哎，它不配合，它想要出来。你一出来，等一会儿又白洗了。
这刚刚洗得漂漂亮亮的，进去。好了，你就在里面委屈一下吧。我们去给它弄点吃的，弄点水放在这里面。